刚不好意思，那个作为一个讲者，我现在要处理事情很多，我同时这边一台边讲边直播，然后这边还要弄回音。OK， 好，那好，大家好，我是文月哈。那今天是我们 VTN 是我们新乐园艺术空间的这个2022的这个替代空间资料库建置计划的第一场的工作坊。第一场工作坊。那今天的工作坊其实我们要工作的时间不多，今天我们大概两个小时的工作坊，大概只有最后一个小时或最后半小时会跟大家讲说怎么去做这件事情。今天的主要还是跟大家介绍跟 VTDAI 有关的这个概念，就是做一个简单的概念介绍。那在新乐园从2020年以来，我们在做新乐园艺术空间的资料整理，从艺术家到展览，然后再到网罗这个当代艺术的各个空间的资料，从2019年来，新乐园已经整理了非常多，已经整理了1000多笔的资料，那包含了新乐园历年来的这个艺术家，包含新乐园历年来的这个展览。那今天在今年刚刚雅萍前面有做一个开头，就是说新乐园需要再扩大整个这个资料整理汇整的一个计划，不只是只有 focus 在这个新乐园艺术空间以及整个台湾的替代空间相关的从人事物文献等等的。那到最后我们今年的这个计划其实是要有别于这个国际的这个 Wikidata， 这个 Wikidata 它是一个由美国维基发起的一个专案。那其实今年的这个替代空间资料库的计划其实是要有别于这个 Wikidata， 我们自己建设一个专属于这个台湾替代空间的一个独特的一个资料库，这个是今年的一个计划。那只是为什么前面我们还是要叫 Wikidata 呢？是因为我们后面要建的这个资料库采用的这个技术是使用的是 Wikibase。 那 Wikibase 是什么东西呢？它是一个简单来讲就是它是一个平台，它的所有的平台的技术跟 Wikidata 一模一样，它把 Wikidata 的这个网站架设的技术开放给大家，大家可以自己架设自己的版本的 Wikidata， 那这个技术叫 Wikibase。那所以说它在编辑还有新增资料还有一些功能上面的概念其实是跟 Wikidata 是互通的。所以在我们这个 Wikibase 还没盖出来之前我们先跟大家分享跟大家介绍一下说我们原本做用在 Wikidata 上面它原本有什么好处，有什么坏处，然后有什么局限，那为什么我们要来做这个自己的 Wikibase。 那在前面这四场工作坊里面我们会先带大家了解什么是 Wikidata，然后带大家做 Wikidata 的编辑。那下周一二三就真的就是纯工作坊，就是说我们会教大家做展览资料的整理、文献资料的整理还有艺术空间资料的整理，把这些资料全部都汇入到 Wikidata 里面。那在这个过程中希望可以带大家了解说Wikidata 的这个资料的架构跟资料的特性跟我们一般的资料的资料库有什么不一样，那在这之中我们能够怎么样去整理我们的这个资料。那因为今天刚刚雅萍也提到说今天来了非常多不同领域的朋友，那其实我今天谈的内容也不限于只有艺术，目前 Wikidata 里面收入的大部分资料也都不只有艺术，包含自然啊、科学、医学等等的，它的资料是横跨所有面向的。所以说在这个方面我想这边我觉得用那个上一次我们六月的时候办的一场论坛里面，这个我们另外一位伙伴宇先在最后收尾的一句话，就是说，在我们一直在研究这些资料典藏或资料再应用的同时，我们有没有为自己的资料
付出一些整理，或是下一些什么功夫，让未来的人在研究我们的资料的时候，会更好的去做这样子的查找啊、检索或者应用等等。那这个是我们这个系列的工作方要做的事情。那首先我们今天就前面先花大概一个小时，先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是 Wikidata 以及 Wikidata 在目前我们在数位人文的研究上面它有什么样的应用。好，那因为我们好，那我们今天谈的这个内容就是谈这个人文研究跟内容。那从这个人文研究的内容里面，我们先想到最早我们其实像亚平后面这边也有很多很多的这个文献跟书哦。那我们会知道说，其实早期我们在做这个文献的流通的时候，无论是书啊，或是竹简啊等等，它其实是一个内容的流通。你人拿到这个内容之后，你要阅读之后，你才会吸收到这样子的内容。那在现在的状态下是怎么样？就是相信大家手上应该都有一支这个，甚至还不止一支，像我现在身上有三支哦。那现在我们在做这个，好，那相信大家在这个手机啊、电脑的都有非常多的这个数位的装置。那在我们在讨论现在在谈这种资料的流通的时候，你其实会发现哦，其实我们在查找资料的时候，重点已经不是内容本身，我们不是人主动去读那个资料，而是我们去进行一个搜寻行为。不管是你今天去 Google， 你去 Facebook， 你去各式各样的地方你去做的一个行为叫做查找，你搜寻新乐园艺术空间，你搜寻什么东西，你搜寻什么东西。那你进行了这个搜寻行为之后，这个行为会被机器所收到这个行为会被机器所收到。那机器再会透过 metadata 去跟你的内容去互动，那去把你要的内容端出来给你这个是我们现在在做我们生活上的一个很就是很常见的一个流程，就是说你在搜寻资料的时候会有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状态。那所以你会发现说，为什么有的时候 Google 永远找不到，我永远端不出你想要找的东西，原因是因为那些文件的可能 metadata 不好，或者是其实有时候文化机构有时候会诟病说，为什么我搜寻永远都只能做全文检索？因为其实搜寻引擎搜的东西不是内容，它搜的就是 metadata。那我们前面有一个这样的引言之后，我们就要来讲一下 Wikidata 现在在做什么事情。那 Wikidata 是美国维基基金会旗下的一个专案计划。那跟大家平常听到的 Wikipedia， 也就是维基百科，他们是一个姐妹计划的关系。最早是先有了维基百科，后来才有了其他维基的计划。那 Wikidata 是其中一个。好，那Wikidata 算是一个相当年轻，甚至是目前是最年轻的一个维基的一个大型的专案。因为 Wikidata 之后就还没有成立新的，未来也会有，但还没有成立新的。那 Wikidata 的网站在这个Wikidata.org。那这边也可以跟大家稍微也科普一些事情，就是说，Wikidata 它是一个跨语言的专案，也就是说，在维基百科是中文归中文，英文归英文，法文归法文，彼此之间的社群不互通，管理也不互通，规则不互通。当然，它会有一个大的指导原则，但是每一边的细节啊等等的是不互通。但是 Wikidata 它跟另外一个专案，就是维基共享资源，它都是跨语言的，全球都共用同一个 Wikidata， 全球都共用同一个 Wikidata， 那Wikidata 它在处理的事情是什么呢？它在处理的就是说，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我们在做资料搜寻的时候，它可能都只能做到全文检索。那全文检索如何让事情，如何让你要搜寻到的这个关键字更加正确？我们就需要用到另外一个东西叫断词。
各位知道断词吗？就是让那个电脑读得懂中文，中文是很难读懂的。我这边举个例子，我之前因为一些原因，我想要搜寻这个跟危机有关的那个标案，好，危机那两个字，我之前想要搜寻跟危机有关的标案，然后我在开放标案网上面找危机，我就输入危机两个字，然后它就跳出了一堆标案，那些标案叫什么呢？那些标案叫做彰化风力发电厂运维基地建置案。那这个就是我们很常见的一个全文检索会犯的一个错误嘛，因为就是它是透过全文检索，只要有危机两个字，哦，它就把它 mark 起来，它就没有做到断词这件事情。那大家知道中文跟英文不一样，英文的一个词它是相对比较明确，不能讲相对，就是它就是可能有空格或一个 dash 的，但中文不是，哦，所以在过去大家在处理维基百科的内容的时候，他们为了要断词或是要去理解维基百科在写什么的时候，他们做的方法就是他们去抓那个维基百科里面的蓝字。大家知道维基百科里面只要有蓝字就是可以点的连接嘛，所以他们就会把那个蓝字设为关键字，或者他们会去找那个粗体。哦，那这样子的做法当然是一个方法，但是它一定还是会有漏网之鱼，因为可能你标错，或是可能标的东西不是正确的东西等等。哦，那所以为了要解决这个 metadata 标识需求，哦，以及越来越多的这个缉毒的这个需求，哦，维基后来他们就思考说，那我能不能有一个新的专案在处理这件事情？哦，那 Wikidata 它还在处理什么样的问题呢？就是说它原本要处理的一个问题是，最早最好它要处理的问题是，维基百科它不是有多语言吗？最早上线的维基百科是英文，后来才多了，第一批是好像是14种语言吧，就中文啊、德文啊、法文等等等。那在以前做跨语言的时候很简单，假设我现在写了一篇中文的新乐园艺术空间的条文，我要让它连到英文，我就是在中文这边加英文的连接，然后英文这边加中文的连接，这样 OK 吗？那可是假设我现在又写了一篇德文的，我是不是就要去德文那边加了中文跟英文的连接？中文要加德文的连接，英文要加德文的连接，这样三篇这边三个语言才连在一起。那以此类推，多了一篇法文的，多了一篇意大利文的。现在维基百科有300多种语言。那如果我今天在300多种语言再加一篇，我不就要300多个都再回去讲？哦，这种事情有点太就是旷日费时啊，没有效率。所以 Wikidata 要解决一个问题，就是说，好，我成立一个专门的页面，像这一页，这有点小，但是它这一页就是成功大学的页面，然后旁边就是各个语言的成功大学条目，好，旁边就是各个语言的成功大学条目，好，那这样子我只需要有一页，就可以收集所有的跨语言的页面，哦，那再来另外一个重点是什么？另外一个重点是，维基百科它基于是人类阅读的需求，就是说它每一个都是一个条目，那他们会期待说一个条目，这个条目它作为一个知识有没有？它可能需要有一定的论述、一定的说明，哦，一定的说明，那它会导致某些比较细微的概念会被整合一起，就是它会被整合在一起论述。我这边举一个我家旁边的一个古地名，叫刘厝谷。哦，那刘厝谷这一个条目，它其实把大概三到四个概念合在一起论述。它同时论述了一个地名，它又论述了一个大字，又论述了一个小字。那什么是大字小字呢？大字小字就是当时日治时期的一个行政区，哦，大概就是现在的村跟里的这样子的概念。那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我们透过 Wikidata 去把它拆分，我们拆分成四个不同的概念，一个是地名，然后另外两个是小字，这两个小字是分别不同的大字下面的小字，哦，一个是麦子园大字，
刘作甫小字，然后一个是公馆后大字，哦，刘作甫小字，然后另外一个是刘作甫大字，这三个是三个不同的行政区，好，三个不同的行政区，好，分别在三个不一样。啊，稍微科普一下什么是大字小字，有人不知道什么是大字小字，抱歉，我问你，大字大家都知道大字小字，不知道，好，什么是大字小字？就是以前日本时期的行政区的写法是，圈圈装，装完之后会写刘作甫，字写的比较大，然后下面写好以那个第二个公馆后大字里面的刘作甫，他的写法就会写三峡庄公馆后写比较大字，刘作甫写比较小的字，那个写的比较大的字就是一个行政区，我们叫大字，然后比较小的字就是另外一个行政区小字，大字下峡小字，哦，这样 OK， 就是简单科普一下。所以你可以看到刘作甫一个名词，它同时其实是三个不同行政区跟一个地名。那这个在维基百科里面，它可能就会被整合成一个概念去分去描述，因为它可能会讲说，哦，这个地区大概在哪里，它的历史由来，哦。好，那我们这边就继续做一个比较。那我们讲说 Wikidata， 它目前是全球最大的开放链接资料库。哦，那什么是链接资料？我们等一下会讲。哦，那什么是链接资料？哦 ，link data。哦，那这个是在2013年的一篇，算比较久以前的一篇文章，是叫做链接资料在图书馆的应用。那最早链接资料这个概念是一位学者讨论出来的，就是说他们一直在思考说怎么样去整合网际网路上的整个资料，因为其实所有的网站它散落在各地之后，其实它在查找上面是有困难的，那每一个大家的使用的规范使用标准都不一样，那他们就在思考说有没有可能去设计一个网路的概念，是它里面的资料是电脑都读得懂的。那个概念是什么？那个东西就叫做语义网。哦，语义网就是这边，滑鼠，我好滑鼠。好，语义网，大家看语义网。那语义网的概念就是说，我在把这个资料透过拆分成电脑读得懂的结构，像我刚刚提到的演算法读得。我们在进行搜寻这个行为，我们在 Google， 我们在 Facebook， 我们在如果你们有用 Bing 之类的，我们在搜寻输入关键字，在进行搜寻的时候，搜寻引擎查找的是 metadata， 它是透过 metadata 查找之后才把东西端给你。那语义网的概念就是说，好，我把所有的东西都做成一个结构，是电脑都读得懂的。哦，语义网是一个理想上的一个概念。那我怎么样去实践这件事情？他们就想说，好，那我研发一个规格，这个规格就叫链接资料。哦，我们这边会用链，金属的、金固的这个链，去区别原本的那个所谓的连接，就是 URL 那个连接。哦，那在这之中 ，Wikidata 哦，它在提供链接资料的这个功能的同时，它就提供了这些不同的功能，包含第一个，它导入唯一识别嘛？什么叫唯一识别？就是我相信在座各位的身份证字号应该都不一样，所以每一笔资料都有他自己的一个身份证字号，同一个编号那就是同一笔资料，不会因为不会有重复的编号，不会有就是不会有一个编号对到两笔资料，不会打架这样。然后再来就是他不提供解锁演算法，就是他不会做所谓的推荐这篇文章，因为所谓的推荐其实他背后隐含的一个就是可能包含加权，然后一些买广告等等的。那三原则结构我们等一下会再讲。那再来就是权威词汇的机制，哦，然后降低书写跟参考文献要求门槛。那最后是一个，哦，CC 零授权跟全资料汇出。那这边先强调一下 CC 零授权，就是因为其实我们这个资料有没有链接资料，它本身就是一个给机器读的资料，所以它在网络上会大量被
它会被大量的复制副本，然后被大量的检阅。之前 Google 曾经就有一个官司是在讲说，就是大家不知道有没有一个经验，就是你可能查一本书，或者你今天查那个，你可能要订一间房子，就是你想要订住宿，Google 上面是不是就会跳推荐？上面是不是就有缩图？之前欧洲曾经有一个官司就在讲说，请问 Google 去网站里面把缩图截取出来，有没有侵犯那个网站的著作权？所以当今天你要让一个资料在搜寻引擎上面四处流通的时候，著作权也会成为一个很大的问题。那 Wikidata 它是一个链接资料，它里面去用了一个概念，就是说，好，我所有的资料都是 CC 里，我全部都抛弃授权。那这样子在资料四处交换，我在 A 伺服器交换、B 伺服器交换，或是你个人下载下来使用，都不会有任何的问题。那再来就全资料汇出，就是Wikidata 的确有提供一个按键叫做一键下载，你可以全部把所有资料下载下来。OK。那讲了这么多，其实回到最后，它其实就四个字，就是机读友善，就是让电脑读得懂在讲什么，就是读得懂这些文章在写什么。那接下来我们来谈一下，就是刚刚提到的这个权威词汇的概念，然后还有 Wikidata 的几个重要的功能：权威词汇对照、跨资料库对照跟文本文献资料库化。这个也是我们要做这个系列计划的一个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其实，我们现在最常用的一个行为就是我们会上网 Google， 我们会在网上搜寻我们想要的资料。但如果这个资料完全没有被登录在网络上，那你就不可能搜寻得到。那 Wikidata 它提供了一个流程，那你可以把这些资料转换成线上。那这边举的一个例子，这个是一位，他应该算政治家、摄影家。热心网站。那热心网站，它这个名字在我们从资料的领域来看，我们会先有第一个问题：你应介号是哪一个字？大家不知道看不看得出来？这是半形的，这个是全形的。那在搜寻跟编码上面，这两个是完全不一样的两个词。如果你资料库是搜寻。你资料库如果输入全形，你打半形不一定搜得到。那第二个，拼写不同或是不同语言，你是用拼音的还是中文？然后再来就是不同时期的姓名，日治时期叫做渡井三郎、日野三郎，这个我们讲说，我们如何让一个在我们沟通上面不同名称的一笔资料，到最后是。连回到同一笔资料，这个我们在做的事情就是权威词汇。那权威词汇在做什么呢？权威词汇在做的事情就是，我在这个页面里面去搜集说，好，这笔资料讲的就是热心网站。我现在确信这笔资料讲的就是热心网站。我在这边收录所有它在所有文献里面分布的名字，包含中文的，包含英文的。包含日文的，包含它不同时期的，包含汉名等等的，或者是我们讲一个比较常见的一个，我们讲一个比较常见的案例，权威词汇被用在哪？像是我们讲法律常常都会讲简称嘛，像劳基法，但是劳基法的全名就不叫劳基法，它叫劳动基准法。那一个，在一个一般的资料库里面。如果它里面资料真的是写劳动基准法，你用全文解锁，你搜寻劳基法，它是不会出现的。那所以我们这时候需要一个什么东西？我们需要的东西就叫做权威词汇，就是去告诉资料库说，这些名称不同的拼写方式，它对应到的都是同一笔资料。那这个不只是用在就是名称的不同，它也用在就是你可能有翻译，尤其是台湾的人民拼音有没有？如果大家有遇过的话，就是知道说台湾的姓名拼音在不同年代的使用的拼音法是不一样的，所以你可能同一个名字在
可能1980年代跟2000年代，或是这几年你的护照你的名字可能拼法会不一样。哦，之前我们有朋友就曾经发生过一个这样的案例，就是说他跟他爸爸出国，结果他的那个姓有没有，因为拼音的不一样，他跟他爸爸的姓的英文的翻译的拼法不一样，所以他被拒绝入境，然后他还要想办法去证明说他跟他爸爸是有就是父女关系这样，会有这样子的事情。那所以我们在做资料库的时候，也会遇到说，可能 A 时期的那个姓名拼写法跟 B 时期跟后来的拼写法都不一样，哦，这个大家要去注意。好，再来是谈到这个跨资料库对照的工作，来，谁喝个水？那个 Google 的 case 后来的结果是什么？ Google 那个 case 啊？ Google 无罪。最后被认定是 Google 合理使用。大家可以去 Google， 大家可以去 Google 的那个 case。对。那好，接下来下一个我们来谈这个跨资料库对照。我相信在座如果有艺文单位应该会有一些经验，就是说，其实，有些艺文单位也不要讲艺文单位啦，很多有些只要你有在做资料库的单位，有的时候都会遇到这样的状况，就是说，其实你做了不止一个资料库，然后你可能做的这些资料库要收录的内容是差不多的，或者是你要做的事情叫做资料库改版，哦，但可能因为各式各样的原因，你没有办法把 A 资料库的资料，继承给 B 资料库。那或者是说，你希望可以在同一个资料库里面查到 A B 资料库的内容，这个也是之前也不是之前就前些时间，像中医院或者是有些单位有在推的一个功能叫 Triple IIF， 就是 IIIF， 它是一个资料库跟资料库之间的一个对借接标准。你只要跟 Triple IIF 借接之后呢？你的资料就可以在 Triple IIF 上面的那个网路上面被跨资料库检索到这样子。那每一个资料库自己可以去决定你是否要提供这个资料的使用权或者这些权限给其他单位。那我们在做跨资料库整合的时候，你在做资料整合的时候，你要去做的一件事情就是资料对照。好，当你今天 A 资料库跟 B 资料库都有一个资料 D 的时候，你要去做的事情就是你要去对照说资料 Z-A 跟资料 Z-B 是不是同一笔资料，有的时候可能不是，有的时候是，那你要去确定，搞不好人家都只是刚好同名同姓啊，那我们要完成这个同同性的对照工作之后，才有办法去做 AB 资料的整合，或是我们才有办法去做一个联合目录，那当只有两个资料库的时候，这个对照工作可能是可行的。当只有两个资料库的时候，它可能是可行，它的成本可能是可以被掌控的。但是到最后，如果你拥有数十个资料库或更多资料库，或者是对照的工作可能会牵涉到组织权责问题的时候，可能就会有成本跟一些阻碍。那什么样的什么意思呢？举个例子，我有一个资料库在讲河川。你们也有，你这边有一个资料库在讲河川，这边有一个资料库在讲河川，但我是水利单位，他是社造单位，他是文化单位，可是我们想要把这些资料整合起来，那请问谁要出来整合？好，这个有的时候会有一些组织的权责问题，然后或者是我们要大家一起跳下来开一个会，然后来讲说，我们来对照之类的，那还有各式各样的原因导致这件事情无法。无法被完成的。那这边举一个之前的一个案例，就是我们之前有参加一个，我们之前有参加一个社群活动，其实这个社群活动到现在都很进行，就是，有另外一个社群叫做 LASS， LASS， 他们有发起一个就是，公司协力的一个合作的一个专案。
那他们那时候想要去整合的就是整合台湾的河川资料，但台湾的河川资料的这个主管机关非常繁多。好，这边简单跟大家简单说明一下，我们的河有没有流量是归水利署管，但是水质归环保署管，然后泥沙是归水土保持局管。所以我同时想要知道这条河的水质、流量跟泥沙，我要去三个单位找。那因为这三个单位，因为政府的这个组织权责的关系，他们不能有任何一个单位，除非今天行政院跳下来。哦，行政院跳下来，好，我现在整合，但没有办法。那我们的做法是什么？我们就是透过民间去媒合这些资料，由民间来做资料整合。这就是我在谈的这个所谓的组织权责问题。那所以这个时候我们想，我们就做一个方法，就是我们把 Wikidata 作为第三方，你 A 资料库、B 资料库的资料力，只要确保它跟 Wikidata 的资料力是同一笔资料，你就可以去达到跨资料库的资料整合。那这件事情是不是只有 Wikidata 在做？其实不是，蛮多资料库都有在做类似的事情。最著名的一个。比较著名的就是VIAF 国际虚拟权威档，我不知道有没有讲对，总之就是 VIAF， 他们也在做类似的事情。哦，他们是由国家级的图书馆在进行这样子的跨资料库的资料对照协作这样子。所以Wikia 它其中的功能就是它作为一个第三方的角色，去比对 A 资料库、B 资料库，甚至还要比对谁？比对维基百科里面的这些资料有没有做跨资料库的这个对照。哦，所以这边看到就是在维基媒体计划里面 ，Wikidata 也是扮演着多语言、多计划的一个整个对照。也就是说，你今天到 Wikidata 的一笔资料，你可以看到它是否在维基的所有计划，还有其他的跨资料库的计划里面。有被收入，那如果有，那被收入的位置在哪？那如果没有，那怎么？你可以去新建等等。好，那个概念就是这样。A 资料库会拥有这一笔资料的其中一些资料，然后 B 资料库，我这边举个李梅，我举这边举个我们以前师做过的案例，就是李梅树。那李梅树的案例就是 A 资料库可能是艺术家，或者是可能是典藏之类的一些艺术资料库 ，B 资料库可能是法鼓山，哦，法鼓山我们叫那个法鼓山资讯网，因为里面是有做佛教艺术，所以里面是有被收入。第三个资料库可能是议会，哦，新北市议会，因为里面是当过台北县议员，他可能有议会资料库，哦，等等等等。那不同的艺术家有不同的，像，我再举一个例子，像廖德正，廖德正他也在艺术家被收入过，但他同时被收入在哪？他同时被收入在白色恐怖受害者家属，所以他的确也是。那每一个不同的资料库收入的内容就很不一样。好，那我们透过 Wikidata 就可以把这些资料做跨资料库的一个整合。那我们可以去做到这个资料的导出应用，然后对照跟跨域检索，就是 Wikidata 的这个不同的跨资料库、跨资料集的检索，它不只是在艺术领域而已，它还有对照到不同的领域。那这个是刚刚提到的这个 VIF， 那 VIF 里面就会有做这种，成员内部的对照跟交互索引。那 VIF 最早是跟英文维基百科进行资料对照，那后来发现可能有一些不精准对应的问题，所以后来就改为跟 Wikidata 对照。那曾经也有人问我说，那我们能不能去参加 BIF 的对照？其实私人单位要做比较难，因为以目前来讲 BIF 台湾有参加的单位就是国家图书馆，就是国家图书馆，所以你也可以去做一件事情，就是你跟国家图书馆对照，然后国家图书馆跟 BIF 对照，那你也会有同样的效果。那这边好，那前面做了简单的概念之后，等我讲这个。
概已经三十分钟了。好，那前面讲这么多，接下来看一下 Wikidata 目前被应用的方式哦。那这个是中央研究院的中央研究院资讯所做的一个网站，叫做 Deposita。那 Deposita 它是一个专门搜存研究资料哦 ，research data 的一个网站。那它是使用 Wikidata 作为关键字检索工具。刚刚有提到嘛 ，Wikidata 它有权威词汇的功能。那所以你如果直接用 Wikidata 作为你的关键字，你就不用自己再做权威词汇表。哦，以台湾来讲，台湾的权威词汇表最麻烦的东西是什么？就是大台跟小台。有人在笑，表示应该有感觉。就是如果你资料库是写大台的台南，那你打小台台南不一定会出现。哦，那所以这个都是我们要去做的东西。像里面你可以看到这些关键字，像前瞻基础建设有没有？前瞻基础建设计划通常大家都讲，我们都叫前瞻计划等等。那再来就是英文翻译的部分，所以这个是他们的做法。因为 Wikidata 已经做了权威词汇的部分，所以我透过 Wikidata 去做关键字的检索依据，这样子我们还可以确保这个跨语言的这个有效性。那再来是这个，就是这个东西叫 OmekaS 哦。那 OmekaS 它是一个基于 Wikidata 关键字的一个藏品后设资料的撰写平台，就是说你如果想要管理你的藏品哦，你可以透过架设一个 OmekaS， 然后它会去使用 Wikidata 目前现有的所有资料，那你可以透过这些资料去帮你的藏品写 metadata， 那你可以很快速的知道说这些资料跟其他文献的连接性等等。那再来这个是一个分析工具哦，就是可能比较小，大家可能看不太到，我这边稍微简单讲一下，就是。右边是原始的文献的扫描档，这个在台湾记忆这个网站可以看到。那这一份文件是佐证乡志，佐证乡志里面有记载佐证当地的士绅，就是比较有名的家族这样子。那这个是我们做的一个算是实验，就是说我们把佐证的一个地区，这个地区叫摔死猴。摔死猴有一个杨氏家族，算是当地的比较的望族这样子。那我们去把里面记载这个摔死猴地区的这个杨氏家族里面的这个散文的那个内容转化成这个 Wikidata 的格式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使用 Wikidata 去帮我们把这个族谱建立出来。然后我们在建立出来之后，就会连接到说，其实这个摔死猴杨氏他们曾经出过像议员啊，或者是地方的一些政治人物，都可以跟维基现有的资料做一个连接。那你就会发现说，其实某个议员跟某个议员之间，他们可能其实本来就是个政治世家。哦，那这个是我们用在做这个地方学研究，就是说，透过这样子的方式，可以去连接那种很细微、很细微的资料。那透过这些资料串联起来，可以去爬出那种就是地方那种很小的地区的那种政治世家有没有？那这种政治世家慢慢的怎么从小的区域的影响扩大到整个地方政治的这个影响？那这个就是我们在做那个新乐园艺术空间的这个资料，就是上面这个是我们帮他做的这个展览的时间轴。其实我们就是把他的资料全部都整理完变成资料库之后，让城市自己去跑这样子的时间轴。那这个都是半地的城市，所以它很丑，它就不好看这样子。那你都可以透过就是请工程师或怎么样再去美化它的界面。那右下角是我们去做的那个河川列表，我们去把台湾的河川做了一个名称的这个收录，然后把它的主流支流的那个结构图都把它那个关系都建好之后，可以画出这样的结构图。那你一定会觉得说，那这个有什么了不起？但我可以跟你们讲一件事情是，不好意思，中华民国政府是没有拥有台湾全部河流的列表。哦，
所以我们能做出这个算是蛮厉害的，因为就是刚刚有提到嘛，我们的河川的这个权责归属是切分的很细致的，所以其实政府是没有拥有所有河川的列表，那我们去把这样的列表跟这个从属关系做出来。那这个是国外的这个 MoMA， 那 MoMA 他们也是有收，就是他们的网站其实是有把他们的一些包含艺术家艺术品的资料都有做一个列表跟整理，但因为他们收录的资料真的太多了，所以他们可能并没有每一个艺术家都有做自己写的简介。那他们的做法是这样，他们直接去把英文维基百科的资料跟 Wikidata 的编号列进去，有兴趣的人直接去用编号或者直接读这个相关的内容。那这个是 MoMA 里面收的正属地的资料，这样子。那下面最下面那个有点糊，那个就是它 Wikidata 的编号。那接下来就是一些其他人他们用完的一个心得啦，就是说，因为其实 Wikidata 目前比较常被使用的地方是图书馆，图书馆他们有很多需要做跨馆检索的需求，像是柜馆有这个书是闭馆没有的，柜馆这个书是闭馆没有的，闭馆有这个书是柜馆没有的。那他们的做法其实也很简单啦，就是把所有的书都跟 Wikidata 去做对照，或者把他们原本的资料库系统跟 Wikidata 做对照，然后去建成一个书籍的交换的网路。这样子，假设你要找一本书，丢进 Wikidata 或者丢进他们资料库，他们可以很快的去找到说，等一下，我先把这个关掉。他们可以很快的找到说，就是这本书被收在哪一个图书馆，放在哪里，这样。这个是在图书馆那边有一个很，就是有一个很强的这个需求。那其实这个需求也不亚于这个台湾的博物馆或美术馆，他们可能这个像。就以李梅树来讲，李梅树的作品也被也是散落在各个地方，虽然主要被放在李梅树纪念馆，但他也有在国美馆，也有在高美馆，他有在哪里在哪里。那他们其实也需要一个联合的目录去做这样的一件事情。那这个是AIL 是美国的一个图书馆的研究的学会，他们有提到说，就是 Wikidata 是可以去降低这样的品质。降低打造的成本，打造 LOD 平台的成本。那我对这句话的更多的解释就是，因为人家帮你把伺服器啊什么东西都布得好好的，你只要把资料输入就可以，你就不用再去负担那个资料库建置的成本等等。你只要去把资料整理然后上传，你上传完之后，你希望作为己用，那你就把你上传的那一批资料再下载。那格式就自然都转成这些 LOD 的格式。那这个是我们那时候在李梅树纪念馆，要当掉了，加油，好。这个是我们那时候在李梅树纪念馆做的，就是我们也是仿照 MoMA 的做法，就是在网站里面去添加这个维基的 ID 啊等等的，让大家可以透过维基或不同平台去做这个取用。那最后做的一个结语就是说，资料库我们现在在谈这个资料库，其实是其实它一直以来都没有服务过人啊，它都服务机器的。那只是说那个 end user 是我们人。那现在有很多的资料库慢慢都是只服务，它都是只服务机器的。大家可以去看很多奇怪的网站，也不是很奇怪的网站，像 schema.org 或者是什么。Time Server 这种网站有没有？它其实它的取用啊，等等都很，它的取用率都很高。那它就是都是服务电脑或服务机器的一个资料库。那这个是一个数，一个资料提供给大家看，就是说，当每天有1700万人在看维基百科的时候，每天有600多万的机器人在看 Wikidata 跟 Wikipedia。所以其实当你今天当你今天在搜寻一个关键字的时候 ，Google 在你搜寻的那个瞬间，其实也去爬了这些资料库，然后把那些东西 present 给你，提供给你。
那那些也都是你的资料被使用的方式。好，那再来一个很重要的，其实基督友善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特色，一个基督友善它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功能是什么？就是你如果资料快要改版了没有？资料快要改版有没有？你的资料如果基督不友善，那你要如何把你的旧的资料库的资料转到新资料库去？很现实，只能人工，就是只能靠工人智慧。哦，那早期的资料库，像早期的资料库，就以前的一些译文的资料库，他们比较没有设计这一块，所以当他们在改版的时候，新的就是新的资讯公司或者新的人要来盖新的资料库，他们就会说，旧的资料我没有办法帮你利用，或者我没有办法帮你转过来，因为就是格式问题，有各式各样的原因。好，那所以基督友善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说你未来网站要改版，或者你因为很现实的一件事情就是，所有的新网站它都是旧网站，它只要被做出来它就是旧网站，就算你在当下用了多新的技术，它都会慢慢变旧。我觉得我每次都要讲的一个最知名的案例就是 Flash， 在座可能年龄比较长的就有经历过，大概1998年到2005年哦，你如果用 Flash 做网站是最吓怕的一件事情，你的网站是最棒最 fashion 的。但是直到2015年2016年 Flash 被完全禁用，哦，完全禁用。那你也可以想象到，就是你现在可能用了很多新的技术去做了一个新的网站，可能在未来的不知道多久，那个技术可能也被禁用。对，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件事。好，那这个是 Wikidata 的一个编辑的次数，那个数字不是很明显，不过我可以念给你们听，就是在 Wikidata 在2020年的每天的由用户就人创造的编辑次数，一天2020年是平均30万次，但是2020年由机器人编辑的次数是42万次，一天，哦，都是一天。所以资料越来越多，资料要维护，你们要大家要去想的事情是，我不能永远都是让人去维护，因为资料只会越来越多。哦，每天都有新的资料，跟每天都有旧的资料要整理，然后旧的资料会整理出新的资料，然后新的资料会一直成长，然后旧的资料要维护。那你要去想办法导入一个半自动化或自动化的维护方式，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不然大家就真的是维护，会一直维护到，对，好，那所以这边的重点就是说。我们现在虽然有很多很棒的可以协助维护的机器人，但是还有很多资料是没有出现在数位世界的。好像这次酷酷有跟亚萍去图书馆借了很多，就是网络上几乎没资料的文献。好，会是我们下个礼拜工作方要主要处理的对象。那从一个很正面的角度来看，就是各位处理完这些资料之后，这些资料会是第一次面试到这个数位世界来看。那我刚刚比较早到的时候也看了这些资料，这些文献很多都还蛮有意思的。那个等一下可以先给大家翻阅或者给大家参考看看。好，那最后要来提一件事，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一定要用 Wikidata 的一件事。其实，因为这个讲题或者这个讨论在译文圈我已经讲了蛮多场，很多人其实在译文圈在做这个资料库整合或者在做这个资料库改善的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其实都是权责问题，从著作权，然后再来就是很现实，就是没有那么多钱，对不对？那其实一个资料库改版都要很多钱，然后再来就是著作权问题。那你怎么去做一个联合目录嘛？你连著作权都搞不定，怎么做联合目录，或者怎么做那个资料开放等等的？那 Wikidata 它提供一个解套的方式，就是说它的做法是你读完资料把这些资料填进去，你没有动到原本的资料库，你是没有动到原本的资料库。等一下我在示范的时候大家就会知道这个意思是什么，
你是没有去动到原本资料库的内容，也没有动到原本资料库的结构，你只需要去读里面的资料，把里面的资料写出来，有点像就是，好，你今天可能看到我写的文章，你看完我写的文章之后就写说，这篇文章作者是王文月，这样子你没有动，你这样子没有动到收入这篇文章的平台，你也没有动到这篇文章，没有侵害到任何著作权都没有。那我透过这样的方式去做外部的，资料的，就是联合目录的整合，你比较低成本，比较低介入，你会比较好推动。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跨资料库检索的一个推动的方式。好，先到这边一个断点，因为大概也是讲一个小时了。杨平。我们稍微休息到40分，好不好？对，然后等一下40分，你要休息到几分？休息到40分，然后40分开始的时候，40分开始的时候，大家都有什么问题可以问？这样，好，大概是这样。前面有咖啡喝一下，然后后面也有水，都有水跟大上班了。